全若雅同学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更正，那接下来我们表演是由我们的一年级一班卢同学，他很非常的带种，他说他要清唱，当然一定是有相当的实力才有办法这样清唱。那我们来欢迎我们一班的同学，以热烈的掌声欢迎他，快点，谢谢。知道让你离开他的世界不可能会，我还傻傻等到奇迹出现的那一天，直到那一天你会发现真正爱你的人独自守着伤悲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卢鸿成，我现在今天要为大家唱一首歌，这首歌是李圣杰的切歌。每次唱这首歌，每次都是遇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，尤其去 KTV 唱的时候，就是点切歌啊，谁的歌切歌就等于切掉，所以我这次就直接选择直接清唱。然后这首歌我就献给我们一年级新生全体同学，这首歌直接用清唱，希望大家没有手没关系，如果觉得好听的话能帮我打节拍，谢谢，因为你们的节奏是我最好的伴奏。准备好了吗？我走在钢琴前面，唱着黑白的琴键，大唱着类似爱情的配乐。你说我们的爱像单调的和弦，不够动听，不够经典。我也努力过改变，爱的完美，大提琴点缀我的心碎，我的世界不过是你多的世界，回忆是终点，用力唱一首歌，歌词很像我，旋律够曲折，多么时刻，就算没有音乐的伴奏，唱到声音都哑了，我会记得你才是我最爱的情歌。继续吗？我也努力过改变，炫耀爱的完美，大提琴点缀我的心碎，我的世界不过是你多的世界，回忆是终点，用力唱一首歌，忽然每一切歌，这歌词很像我，旋律够曲折，多么适合，就算没有音乐的伴奏，唱到声音都哑了，我会记得你才是我最爱。